大家好，这里是20老师边牧，今天想跟大家玩一个挑战，就是1分钟叠猫猫。今天改来不一样的。别动，我放冰淇淋，看能放几只。2只，3只。嘿，11就是想被摸，糯米就是想被摸。这个主人是不是有病吗？我走了，你自己玩，傻缺。11叠冰淇淋挑战。11这几天发春，所以他比较害怕。主人，你想干嘛？我已经摆烂了。让冰淇淋来得更加猛烈点。小布丁真好吃啊！太好吃了！吃不完的奥利奥来捡。为了一口吃的，太不容易了。